下面给大家介绍一下展望星打磨机。下面我做一个5代的硬盘打磨的演示。先对下刀，看一下位置。我第一刀就下0.7毫米。用吸尘器清理。继续下刀。
可以看一下这边有一点点没有洗到，来释放这个卡扣。最后惊喜一张。大家看一下洗出来的效果，非常漂亮。